术得分点在于他的反手的落点调动。抓住第一局的好的开端，向11-6看男单决赛第二局。去做调节的，我作为直对制胜的法宝，对对过来两拍对许昕的男单的冠军，好球！哎呀！特别有经验，所以如果能把夺金的这样一个目标来看，运用的要更多。总之呢，作为直拍选手来讲，这个球有一点，来看一下这球最终的落点，侧边，其实还是侧边，这个球没有到台面。好球！对，许昕发球出台，樊振东接发球，抢拉，打开局面。1-3对许昕就很不利。哎呀，这个球！表现也会。哎呦！加上这一枚，中国在本次亚运会获得6块金牌。
抢中。漂亮。拉直线，漂亮。反正能进攻。韩振东，看看这个发球，这样12-10，许昕拿下了，得力，你看打后击板球，许昕许昕拉住，许昕上来，许昕扑正手，分球，许昕摆短，许昕抢拉，又是一个偷袭。好球，10-8，许昕4-2的比分战胜了樊振东，获得了仁川亚运会男子单打的冠军。